进攻。这位妹妹，请留步。昨夜就在胡美人身边看到你，我倒是哪儿来的妹妹这么标致？妹妹是要外出吗？外面现在四处凶险，可比不得宫内这么安全。张良见过明珠夫人。张公子，你不要离我这么近。他们似乎是对头，你们自己的恩怨自己处理，别理我，别理我。你要欺负他，先战胜我。张公子，不知今日为何而来呀？正是为了这位姑娘。见过明珠夫人。胡夫人，是才宫中传话，舍妹有美食相赠，这位姑娘便是传送之人。哦，原来是胡美人有物相赠啊，不知张公子是怎么得来的消息呢？回夫人，自夫君过世，府内营生困难，若非相府仗义接济，我恐怕……梁时时铭记祖父教诲，近日百越作乱，便自告奋勇陪同而来。张公子果然出身贤相世家，他日也是国之栋梁呢。夫人谬赞。胡美人一向对菜肴讲究，她亲自挑选的美食佳肴，我也很想一睹为快呢。请夫人品鉴。受伤了，
这是昨日御厨烹制的糕点。回夫人，这道糕点很受胡美人喜欢，便吩咐御厨另行烹制了一份，由奴婢送与胡夫人。夫君死后，妹妹是我唯一的亲人了。夫人，莫要伤悲。如有困难，我也愿做夫人手足至亲。妹妹，快把糕点交给夫人吧。是。宫外危机还未消除，胡夫人、张公子还请早些回府，可不要碰上危险。是。事出突然，梁茂昧邀请，还望恕罪。我明白弄玉此行颇有风险，若非如此，张公子不会贸然登门。夫人明鉴。这是弄玉的选择，我相信他，同样我也相信张公子与九公子。谢夫人抬爱。这个味道好像哪里闻到过。玉香殿，莫非瓶子上的熏香气味是？没有进一步的指示之前，不要采取任何行动。火雨山庄的工匠，你知道多少？工匠，这和你要找的人有什么关系？越是不起眼的线索，越有可能是问题的关键。好吧，当年确实有人曾看见白逸飞的亲信秘密押送一批背着工具的人。白逸飞？他有这些工匠干什么？没人知道。不过我倒是想起当年征战百越的一桩怪事。
非常时刻，你不该贸然叫我进宫。你害怕了，表哥。